2018年9月1日，刘强东在美涉嫌性侵，风波随后一直持续了3个月。在刘强东是否有罪的争论之下，刘强东和奶茶妹妹张泽天的婚姻问题也被大家普遍关注。12月21日，美国检方公布刘强东涉嫌性侵案结果，刘强东无罪释放。近日，有网友曝光出2张照片，刘强东、张泽天合体现身某滑雪度假村，一起过圣诞。照片中，刘强东的手还是保护的姿态，放在张泽天的后面。在随后曝光的一张合照中，两人也是紧紧挨着。从照片来看，两人似乎已经重归于好，